大家好，我是小爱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男子打开房东遗留下来的老冰箱，竟发现细菌进化出了人类文明，不久还爆发了核战的故事。故事刚开始，一对情侣刚刚搬进自己租住的新家中，很明显这两个人不是什么富家子弟，他们租住的房子一看就房龄久远，甚至还需要亲自动手搬运随身的行李。而房东在搬走之前特意留下一款老旧的冰箱，两人忍不住吐槽老旧冰箱的不便之处。搬进新家，女友为庆祝新的生活打算喝一杯，男友想往酒杯中加入冰块，于是他毫不犹豫地打开冰箱，看到里面冻了一大坨冰，他从中间用力地掰了一块冰块放进了酒杯中，两人就开始把酒言欢。可当打算入口时，却发现冰块非常奇怪，里面似乎有什么东西。由于这个东西体积太小，女友立刻拿了一个放大镜一照，我的妈呀，这不是冰河时代的猛犸象吗？原本体格巨大的猛犸象怎么会变成了迷你版，甚至身上还插了几根长毛被冻在冰块上。女友感觉这个冰箱肯定有鬼，她赶紧把冰箱的琐碎的冰块扔到外面，朝里面一看，发出惊讶的声音。 Oh my god！ 男友赶紧来到冰箱前，发现冰箱内部居然是一个迷你的人类文明。看到这幅场景，明明停留在中世纪左右，为何冰箱中会有冰河时代的猛犸象呢？这分明不是一个时代的产物。原来这里的文明以一种超高速发展着，差不多几分钟就能跨越一个世纪。在喝酒前，这里还处于冰河世纪。虽然两人都非常惊讶这个不可思议的事情，但他们还是将猛犸象的尸体埋在花盆中当成肥料。看着悲伤的男友，女主再次提议去冰箱前再看下，没想到外面过了10分钟，冰箱内已经过了几十年，开启了工业革命时代。天空中浓烟滚滚，四处都在不断建设，人类就这样进入了现代社会。此时男友还以为自己对于迷你人来说宛若上帝，其实由于空间时速的问题，里面的人看到两人一直是停止的。很快内部开始越来越像现代的社会，空中飞机也飞来飞去，而男友也想凑近仔细看下这个世界，不料天空突然飞来一颗炸弹，引发大爆炸。原来迷你人在冰箱内发生战争，他们是用核弹到处轰炸，而男友的脸也被炸得像猴屁股一样。幸好女主比较淡定，觉得看着这些战争比较闹心，便关上冰箱门，打算等会儿再过来查看。随后两人点了一份外卖，随便吃了点。出于对人类会不会灭绝的好奇心，他们在1个小时后打开了冰箱，发现人类挺过了核战，而幸存的人类也进入了一个绚烂夺目的未来世界，各式各样的未来建筑让人眼花缭乱。随着不断的进化，里面的世界浓缩成一个耀眼的光团，围绕两人优美的飞翔。这番景象让两人大开眼界。紧接着，不知为何光团越来越大，突然间消失不见了。冰箱内部也变成黑暗一片，所有的一切都化为尘埃。这或许是人类最终的心态吧。随后两人便拔掉冰箱的电源，互相拥抱了一下，便洗洗去睡觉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小两口刚从睡梦中醒来，便来到客厅，打开冰箱看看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他们穿越层层的云雾，看到冰箱内部已经开始新的纪元，几只猿猴正在分食一条死去的恐龙。突然一条霸王龙吼叫着冲了过来。本篇故事完全是一本人类简史，虽然里面充满着科幻的想象，但基本上把人类的发展时间段演绎出来。到人类经受核弹的轰炸后，完全脱离肉体的束缚，变成类似能量组成的身体中，而冰箱里面也是一天一个循环，不断演化人类的进化史。好了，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本篇是爱、死亡和机器人中的冰河时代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下，喜欢的朋友们不要忘记点赞、转发和关注我哦。